甘肃一农民在山上割草，突遇猛虎，一镰刀砍下去，老虎纹丝不动。走近一看，竟笑出了声。这位遇到猛虎的老农姓李，已经年过60了，家住甘肃大夏村，家中还有一个老伴儿。李大爷老两口活了大半辈子，却没有生儿育女。这些年以来，老两口都是靠着家门口祖辈传下来的农田勉强糊口。1967年，天不如愿，碰上了旱季，地里的收成少得可怜。眼看着村里人都去镇子上找工作补贴家用了，李大爷的心里也是非常着急。于是李大爷就想着到村子后头的荒山上砍些木柴到镇子上卖。但是村后头的荒山已经好多年没有人去过了，村里的村民都传闻那里有着猛兽。李大爷的老伴儿听说他要去荒山砍柴，便百般阻挠，说什么也不让李大爷前去。但是李大爷不去的话，这老两口下个月的口粮都成问题了。经过李大爷的一再相劝，李大爷的老伴儿最终也同意他前去荒山。于是第二天一大早，李大爷就带上工具前往荒山。走之前，李大爷还答应了他的老伴儿，天黑之前一定会回来。到了中午，李大爷终于到了荒山的深处，这边林子茂密，很适合砍柴。于是李大爷就拿着工具走进了林子里。林子中已经好多年没人来了，林子中的荒草已经长得快有一个人那么高了。李大爷走进去，只能勉强露出一个头，这样子也看不清前面的路啊。没办法，李大爷只能先将这些荒草清理干净，然后再去砍柴。过了一阵，清理出一片空地，李大爷这才能接着砍柴。不知不觉中，李大爷已经砍了快两大捆的干柴，但这个时候太阳已经快要落山了，林子中也渐渐地暗了下去。李大爷见状，只能加快手中的速度，因为他要趁着天没黑赶紧下山。突然，李大爷身后传来了一阵悉悉索索的声音。李大爷听到声音以后，手中的动作也停了下来。这个时候山里还能有人上来吗？难道是李大爷的老伴儿前来寻找他了？慢慢的，这悉悉索索的声音越来越近，除了这声音之外，还有一丝丝嘶吼的声音。李大爷一听就知道坏了，这是碰到山里的野兽了。没有过多的思索，李大爷拔腿就跑，这后面的野兽也从草丛里冲了出来。李大爷一边往林子前方奔跑，一边扭头看向自己身后的野兽。这野兽是一只狼，身上的毛发早已经干枯得不成样子了，但是这只狼体型比较小，有些瘦骨嶙峋的样子，双眼还冒出了丝丝的绿光。看这个样子，应该是一只饿了许久的小狼崽。即便是这样，李大爷也不敢懈怠地继续奔跑，因为追他的毕竟是狼啊，而且后面可能还有一群狼。没跑一会儿，李大爷就有些体力不支，而这只小狼也越来越近。李大爷慌不择路，跑进了一旁的荒草丛里，后面的小狼也因此速度慢了下来，但是李大爷也不敢就此停下。突然，这前面出现了一个深坑，李大爷一个没注意就摔到了深坑里。与此同时，这后面的那只小狼也发出一声惨叫，好像踩到了什么东西。李大爷因为摔进了深坑，整个人也昏迷了过去，但是好在深坑里还有不少荒草，李大爷因此也没有受什么伤。过了好一会儿，李大爷这才迷迷糊糊地睁开了眼睛，借着头顶一丝丝月光，李大爷这才发现自己这是掉进了深坑里。李大爷好不容易支撑着身体从地上爬起来，他隐约地感觉自己身后有什么东西正在盯着自己。李大爷回头一看，月光下竟然出现了一只猛虎的身影。李大爷连滚带爬地向后方躲闪，生怕这只猛虎下一秒就扑上来了。但是深坑的面积有限呢，刚爬了几步，李大爷的后背就已经贴到深坑侧面了。李大爷心想，横竖这今天可能是走不出这深山了，不如拿着手里的镰刀上前和这只猛虎拼命吧，只是这样就可怜李大爷的老伴了，今后可能就剩下孤苦伶仃的一个人了。于是李大爷举起镰刀，闭上双眼就冲到了猛虎的身边。镰刀砍在猛虎身上好多下，只传来了铁器碰撞的声音。李大爷想象中这猛虎嘶吼的声音却一点都没有发出，而他也没有遭受猛虎的袭击。慢慢的，李大爷这才敢将自己的眼睛重新睁开。李大爷睁开眼睛之后，慢慢地靠近猛虎，借着月光，李大爷这才看清楚猛虎的样貌。
李大爷这一看，顿时发出了一阵大笑，因为这只猛虎竟然是假的。同时也因为逃脱了猛兽的追捕，能够幸存下来，李大爷这才放肆地笑了出来。最后李大爷又开始考虑怎么离开这个深坑。李大爷打量着自己所在的深坑，发现这个深坑是前人捕捉野兽的深坑，那这个地方一定有小道能上去。李大爷寻找了一番，最终在荒草丛的另一侧发现了出深坑的小道。走之前，李大爷又回到将他吓个半死的猛虎身边，他准备将这只猛虎一同带走。因为李大爷刚刚发现这只猛虎是雕刻出来的，因为太过逼真，这才把自己吓到。李大爷又试了试猛虎的重量，发现猛虎里面其实是空心的，只有底座还有些许重量。于是李大爷把猛虎扛着就走出了深坑。走出深坑之后，李大爷顺着痕迹原路返回，半道上就遇到了追他的那只小狼。原来这只小狼在追李大爷的过程中被前人留下的捕兽夹夹住了，现在这只小狼已经失血过多，彻底死了。于是李大爷索性将这只小狼一同带走。就这样，李大爷肩上扛着猛虎，手里面还提溜着小狼，大步地往家中走去。李大爷今天可以算是收获颇丰，但是这也可以说是李大爷用命换回来的了。这时的山脚下有数十个人举着火把，正准备往山上走。原来是李大娘发现李大爷到了半夜还没有从山上下来，李大娘担心李大爷的安危，这才找到村长，发动村民们上山寻找。结果村民们刚走到山脚下，就发现李大爷正大摇大摆地从山上走下来。村民们看李大爷手里面似乎还拿着什么东西，走近了一看，竟然是一只狼，还有一头猛虎。村民们见状先是震惊，而后又纷纷夸赞李大爷的勇猛。李大爷是个老实的庄稼汉，就把刚刚的经历完完整整地说了出来。李大爷表示，这些东西都是老天爷给的，自己能把老命保下来就不错了。村民们对此没有多说，都赞叹李大爷是有福气，因祸得福了。随后李大爷在村民的拥护下回到了家里，看到李大爷安全地回到家中，这李大娘也不禁流下了泪水。这一夜李大爷老两口过得都是胆战心惊，好在平平安安地过来了。到了第二天，李大爷又是早早地起来，李大娘连忙拦住李大爷，你个老头子还想着去山上吗？要去就把我一起带着。李大爷连忙摇头，哎呦，你给我十个胆子我也不去了，我只是想仔细看看我带下来的老虎。昨晚山上太黑，李大爷只是把猛虎看了个大概，只知道它雕刻得很逼真。说吧，李大爷就把猛虎搬到院子里，仔仔细细看一下这只老虎。这只猛虎通体发青，瞪着铜铃般大小的眼睛。猛虎的前脚掌非常大，还露出了几只利爪。猛虎脚下还踩着一只小兽，而猛虎的身上还有着许许多多的花纹，花纹样式也甚是好看。看完一圈，这可把李大爷给看懵了，他从来没有见过这么精致的东西。而且在李大爷的认知中，铁质的物品一般来说都会生锈，而这只猛虎身上只有一点点锈迹，剩下的地方都是青色的痕迹。李大爷认定这只猛虎肯定不一般，于是李大爷找到了村长，不由分说将村长直接拉到家中。村长这个时候也才看清楚，昨晚李大爷扛回来的猛虎竟然如此精致，连夸了两句了不得，随后还是赞叹李大爷有福气。村长表示，如果李大爷把这只老虎拿到市集上一卖，准能卖个很高的价钱。听到这里，李大爷连忙打断了村长的话语，哎，停，我可没打算把老虎卖了啊，我准备把这玩意儿交给国家。村长听这话很是惊奇，哎，你打算上交啊？这卖了这玩意儿，下半辈子可能就衣食无忧了。李大爷则表示，卖了也只是得到一些钱，而他们老两口说不准活到啥时候的，把老虎卖了换钱那也没啥用啊，还不如直接交给国家，让国家保管。听了李大爷的一番话语，村长也认为非常有道理，于是就带着他来到了镇上。到了镇子上之后，二人找到了相关部门，把老虎扛了进去。部门中的专家得知单位里来了一只了不得的老虎，纷纷前去研究。这些专家一看这老虎，当场就把老虎的材质认出来了，这是一只青铜老虎。但是老虎身上的花纹，专家们一时半会儿还不清楚出自哪里，再加上镇上也没有检测设备，
所以专家们只好联系到了市里的单位，让市里将老虎带回去研究检测。经过了一段时间之后，市里的专家终于将这只老虎的检测结果发到了镇子上。原来这只老虎出自先秦时期，当时秦国人的工匠通过鬼斧神工般的技艺将其打造出来，老虎是其主体，老虎的利爪下面的小兽是一只羊，也是这件工艺品的底座。但是整个工艺品的身上只有雕刻上去的花纹，没有任何一点信息，所以专家们只能根据它的造型将其命名为青铜鎏金虎饰羊。专家发现这只老虎和汉代海昏侯墓葬中出土的一些器物有一些相似之处，所以专家们也大胆地推测它是用来放置乐器的，但具体的结论还需要深入研究。因为这只老虎的研究价值非常高，所以李大爷将老虎上交之后，国家也给予了相应的奖励。最终李大爷得到了10万元的奖励，外加几只小羊羔，但李大爷却没有选择收下10万元，而是收下了几只小羊羔，因为他觉得羊羔才是能让生活安定的东西，而李大爷对钱却没有太多的需求。现在李大爷上交的青铜鎏金虎饰羊正放置于甘肃博物馆，也是该馆的镇馆之宝之一。李大爷的行为让我们知道了什么才是真正的视金钱如粪土。虽说挣钱不易，但是意外之财也不一定能让生活变得美好，能够拥有自己安安稳稳的生活才是最美好的。